依我说呀，他要来早就来了。他就在附近。什么？他还在犹豫。姚环天资过人，他可以用心智将五官功能发挥到极限，见微知著，比常人先知先觉。是吗？他来了。秦将军能连夜冒险前来，姚环先行谢过。喂，你怎么现在才来啊？是不是要看我们怎么倒霉，然后幸灾乐祸吧？秦将军，你曾经说过，我们会在牢中被世人遗忘，看来的确如此，让你言重了。说，找本将军所谓何事？我写了一封信，尽述宫中疑案的缘起、实证以及推论，对破解系列惨案定当有所裨益。可惜我3人都在狱中，书信写好却无投递之门，不知秦将军能否代为传书？不能。秦将军，姚环冒死上书，并非为了一己之私，而是为了平冤辨狱，缉拿真凶，免得无辜生灵再遭涂炭。事关重大，必须直接上达天听。将军身为羽林宿将，必有机会接近天后陛下。你们找错人了，这不是我能管的事情。能说说你的理由吗？因为你们是女子，我秦某素不想跟女人的事搅在一起，免得坏了我一世英名。还有，不是我胆小怕事，如果日后没有人替你们3个人收尸的话，我秦某可以为你们准备3口薄皮棺材。厚皮的好不好啊？你也太小气了吧！秦将军，你既有善后之意，当下为何不能救急呢？我知道此事可能连累于你，但为了那些无辜的生灵，为了存于天地之间的正义与公道，恳请将军设法夜见天后，将此信亲手交于天后。住口！想给天后陛下上书，简直就是疯了！秦将军，哼，你们休要害我，秦某不趟这路浑水。嘿，你这个懦夫，埋葬了青史南山！他们收声！嘿，你没看到他被吓跑了吗？哼，真没出息！懦夫，埋葬了青史南山！你这个懦夫！将军，我让你们去牢里办件事。遵命。将军，您说这事儿我去合适吗？将军，少废话，我让你去你就去。我怎么觉着还是您自己去合适，顺便还能谈点私事啊。住口！我有私事吗？我让你办的是公事。遵命。哪个是谢瑶环啊？谢瑶环。谢瑶环在此。奉裴公公之命来取你的供状。哎，有劳了，军爷。哎，那个人是谁啊？你们怎么都不问清楚，就把信拿给他了呢？他是秦明的手下，我以前见过。哦，是那个胆小鬼的手下。我不得不说，秦明想借裴内侍的力，这办法可真不怎么样。裴公公，请留步。这里有书信一封，给我的。公公不必多问，详情一看便知。公公，禀公公，刑部的2位大人到了。哎呀！不知2位大人大驾光临。哎呀，有失远迎，多有得罪，请。请。圣上有旨，命大理寺彻查宫中疑案。本官与蔡老大人临危受命，自当全力以赴，早日缉拿真凶。圣命在身，有唐突之处，还望
二位公公海涵呢？好说，好说。时不我待，请即刻差人带路。本官要先行查验。发现死者的，就是他第一个发现的。速将那日的情形据实报与本官。跟大人一五一十的说。没。这个谢瑶环，人都下了大狱了，怎么还不消停？罪臣谢瑶环在狱中冒死上书，日前相继有宫女溺水、失踪或自缢，臣以为这几件事皆另有隐情。裴承恩接旨。奴才裴承恩接旨。天后陛下口谕，宣召裴承恩即刻前往长生殿见驾，钦此。奴才领旨谢恩。母后，您今日可要杀人呢？此话怎讲？儿臣看到一个该死的奴才来了。老奴奉旨前来，恭请天后陛下圣安。起来回话。谢天后。裴承恩，老奴在。你可知本宫今日唤你原因何事啊？老奴不知。近日宫中流言四起，纷纷传说连日来桩桩疑案，皆乃是猫精作祟。据说此猫精乃是莽树人和萧树人的阴魂所化，专门给本宫送晦气的。老奴死罪，老奴死罪呀！你有何罪呀？老奴恐有辱圣听，莫将此事禀奏于天后陛下。此番种种都以悉数报与两位刑部大人所知，已被推案断狱。推案断狱，据此推断吗？莫非你也认为宫中连发的疑案，皆乃是猫精所为？不，老奴，绝不信那些怪力乱神之说。天后您洪福齐天，神佛保佑，任何的鬼魅妖邪断不敢从中作祟。这就是说，有人故意散布谣言，是别有用心了。天后圣明。裴内侍，老奴在。你还有其他事向本宫禀报吗？你再好好想想，可否还有其他事要向本宫禀报？启奏天后，老奴已经仔细想过了，无可奉告。好吧，下去吧。谢天后。母后，这个老儿对母后还是很忠心的吧？他和其他人一样，
先是惧怕本宫，怕本宫杀了他们的头，所以才犯了该死的罪。那是为什么呢？说谎，用一些谎言来搪塞本宫。那倒不如把这些人通通杀掉，岂不省心？那满朝文武便所剩无几了啊！二位大人，今日咱家略备薄酒，不成敬意啊。二位大人，自从接案一直忙到现在，着实辛苦了。哎，二位大人，不知二位大人对宫中有如此凶事，有何见解啊？此系列案件看上去表象各异，但是万变不离其宗。非奸即盗。仔细的勘察，不日便可破解。哦，哎呀，实在是高明。猫精，好，和萧淑妃变成猫精。他刚才冲着我叫了着，什么意思啊？天后陛下的寿庆已经开始了。唉，这些啊，更没人理咱们了。如此看来，那封信终究还是没能交给天后。我想，没有人敢冒这个险，在天后陛下的大喜之日给她看一封验尸报告。这么说，那封信还在裴公公手里。吃饭了啊！今天是天后陛下寿诞，给你们加饭了。天后陛下真是好酒量啊！是啊，刚才寿宴上群臣敬酒，本宫一时高兴就多饮了几杯，这不，现在有几分醉意飘飘然了。母后，您说笑了，母后千杯不醉，你们说是不是啊？是啊。母后啊，
您这善饮不醉的天赋，儿臣可是得了真传呐。你们看我，面皮都不带红的。你们听听，这是在夸自己吗？哎，本宫要去这院中走一走。尔等不必前呼后拥，本宫今日难得浮生半日闲，想随处看看。母后，儿臣给您带路吧。不用你带路，本宫只想信步走走，自己看看。尔等要是怕本宫走失了，远远跟着就是了。臣遵旨。何人在此？回本宫的话。大胆禁闭！你为何衣冠不整？见了天后还不跪拜？快去看看。是。你是哪个宫的？来人！今有为何在？在护驾！速将内侍裴承恩给我拿来！天后，天后，天后，天后息怒啊！裴承恩，老奴才，你可知罪？是，老奴罪该万死，老奴罪该万死！你可真会替本宫办事啊！竟在这院中藏一具僵尸！这，天后，那红袖尸体并不是老奴所藏的呀！本宫适才所见之女尸。是否就是你提到过的那个回家探母的宫娥？天后啊！大胆的奴才！宫中早有凶案发生，你却瞒天过海，藏匿不报，致使凶手逍遥法外，一再祸乱后宫。难道你与那幕后奸凶是同党不成？天后，老奴对天后的忠心，皇天可见呐！本宫曾经给过你机会，让你万事据实报来，你却以谎言欺瞒了本宫，该当何罪？天后息怒啊！来人，在将裴承恩打入天牢，严加勘问，务必揪出其幕后同党。是，天后息怒啊！天后，容老奴一表。且慢。讲，天后容命，这事其中必有原因。快讲。是，天后，其实老奴当初说这红袖女回家探母，那是为了散播此言，迷惑的歹徒。其实老奴早已暗中派人调查真凶。此话当真？天后容禀，老奴有书信为鉴，老奴回家把那书信取来，呈示天后御览。罪臣谢瑶环在狱中冒死上书，日前相继有宫女溺水、失踪或自缢，臣以为这几件事皆另有隐情。溺水者并非死于水，自缢者也并非死于白磷，他们身上都有一处异样的伤痕。传裴承恩暂领原职。是。传天后口谕，裴承恩暂领原职，听后传唤，钦此。裴内侍，起来吧。没了，真的没了。是那封信救了你。奴才裴承恩。怎么，这个谢瑶环
还去过停尸所看验过女尸，这胆子也太大了吧！这个谢瑶环究竟是何人？本宫怎么对她毫无印象？回禀天后，日前刘总管曾密报，女官谢瑶环和朱月仙二人私出宫禁，为开脱唐敏擅自取证，天后将二人收监了。那是本宫正在为西行巡案被害一事烦恼，尚未详查。看此信条理分明，思维缜密，论证有据，且简明扼要，辩诉冤情又不留痕迹。莫非本宫真的冤枉了他？天后陛下有旨，即刻宣谢瑶环进宫面圣。瑶环，想必天后陛下已经看到了那封信，你们等着我。瑶环姐，哎呀！谢谢你所做的一切，天后陛下终于见到那封信。母后，您为何召见谢瑶环？本宫就是要见见这个写文章的人到底是何貌何样，是否是人如其文。然后呢？谢瑶环带到。宣谢瑶环上殿。好清澈的目光，本宫年轻的时候也曾有这样一对碱水双瞳。罪臣谢瑶环奉旨面圣，恭请天后陛下圣安。起身为化。谢天后。谢瑶环，本宫怎么好像从未见过你？瑶环资质愚钝，无缘陪侍左右。天后日理万机，自然对我辈没有什么印象。你的字迹，本宫看着眼熟，师承何人呢？瑶环少年初进宫时，曾在御书房当值伺候笔墨，曾有幸得天后指点书法，受益匪浅。天后还曾赐我金杆笔一支，瑶环至今感铭于心。你在狱中的上书，本宫看过，有一桩事要当面问问你。你身为一个普通女子，深更半夜居然敢验尸查首，你就没有畏惧之心吗？请天后恕罪，瑶环方敢直言。恕你无罪，只管讲来。畏惧之心人皆有之，但当时已顾不了许多。为寻找线索，我等必须抛开畏惧之心。只因这谜案不破，那生者蒙冤，死者枉死的局面便不可解。若真凶不除，恐怕那黄泉路上又要再添新鬼。大胆谢瑶环，今日乃我母后之寿诞，你今日在此屡屡口出不吉之言，你是何居心？天后陛下一向特立独行，开千古一人之先河，又怎会在意一些寻常禁忌呢？姐姐，瑶环姐她怎么还不回来呀？大姐，我问你二姐她为什么还不回来？你为什么不回答我呢？难道你愿意瑶环再回到这里来吗？那总比推出午门斩首好吧？天后口谕，朱月仙、唐敏进宫见驾。你们三个站在一起，倒是赏心悦目，比起朝堂上那些须眉老朽，顺眼多了。好啊，没想到这后宫竟有如此亭亭玉立的锦绣人才。谢天后陛下夸奖。你们是个个花容月貌，且冰雪聪明，而且各有所长，甚合本宫的心意。传本宫口谕，特赦谢瑶环、朱月仙、唐敏三女无罪，
并各赐珠花1对，锦缎2匹。谢天后陛下隆恩。本宫还有话没说完呢。既然你们涉入了此案，那就不可半途而废。你们3人从即日起协助刑部官员，共同勘察宫中疑案，务必从速地探明真相，据实报于本宫所知。臣遵旨。退下吧。是，谢天后陛下。这几个娃娃让本宫想起了自己的青春岁月。母后，您说那个谢瑶环冰雪聪明，那女儿比她如何？你身为皇天贵胄，何须与臣女相比？母后累了，你也下去吧。是母后。母后，公主殿下，天后要歇息去了。你说，那个谢瑶环是不是冰雪聪明？自然无法与公主相比。哼！劳烦通报一声，谢瑶环等奉旨协查，特来与2位主审大人会晤。3位请稍后。哎，这2位主审大人会出来接我们吗？我们不是正统的朝廷命官，官场礼仪不适合我们。但是什么？如果让我们等太久的话，至少表明对方比较傲慢，没把我们放在眼里。哦。有请谢大人。看这个，这个嘛，你看，这个案件很明显了。2位大人，他们是。请问宫中疑案的勘查进展如何？能否告知一二？这个嘛，你等既奉旨协查，难道对此案不知情吗？我等只知案情，但不知查案之情。依大人之见，这些离奇死亡是否都有一些内在的联系呢？本官将案件条分缕析，以得要领，不过是4个字：非奸即盗。感恩老大人。这宫院里除了宫娥就是太监，从哪里来的奸情？这个嘛，本官办案自有章法，不会囿于宫墙之内，尔等日后便知。此案不日即可告破，你等无需多言啊，拭目以待便了。气死我了！这2个昏官根本没把咱们放在眼里，一个年老昏聩，一个年少轻狂，2个却都是一样的刚愎自用，不听人言。他们既已认定是非奸即盗，就会忽视一些重要的证据，非但不能澄清事实，恐怕还会把水搅浑。这该如何是好？倒也好办，他们干他们的，我们干我们的。好，等咱们把案子查清楚了，再好好教训这2个昏官。追！站住！站住！在那儿呢！别跑！站住！往哪跑？哪儿跑？你们干什么？知不知道江湖乞丐是1家？1家？这就是给1家的见面礼啊！谁让你们抢我烧鸡的？我好不容易逮到1只大鸡，刚想烤着吃，你们不懂规矩，先揍一顿，在牛村官府请赏，就说是马三小徒弟。马三谁呀？这新来的是个雏儿，啥都不知道。啥都不知道。听清楚了，马三是近日流窜关内的一个悍匪。对，官府正打他呢。好啊你们这帮黑心的人，你们陷害小爷我！一起上！我跟你们拼了！来打！走！
小人一拜呢。不必了。那咱们就算认识了吧？洗洗脸，不然连爹娘都不认得你。那我洗下脸，咱们再重新认识一下呗。好自为之吧。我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呢！这马三杀人越货，作案无数，太坏了。官府怎么抓不着他呢？听说这飞贼有2下子，至今没人见过他的真面目，不知长什么样。这上哪儿逮他去？那就是我看这事儿，马三儿，连某既然知道有这一号飞贼，自然不能将他放过。请留步。客官，你认识我吗？认识与否，总要当面而论。只要你转过身，让我看清你那双眼睛。马三儿，别跑！我们为什么要点这么多支香呢？为了这宫院里的诸多亡魂，在我们上次祭拜之后，又添了2名新鬼。姐妹们，你们青春早夭，死不瞑目。我3人愿做你们的阳间使者，拨开迷雾，缉拿真凶。如若你们地下有知，请在冥冥之中助我等一臂之力。好熟悉的味道，奇怪。姚环，姐姐，你为什么跑啊？他来过这里，我感觉到了。你说谁啊？那个鬼魅之影。我曾经以为是自己的想象，但这一次他离我们很近。也就是说，那个诡异的杀手还在宫中。这是芊芊的验尸结果，我已记录在案。给我先看看吧。月仙，你看我们应该从何入手呢？啊，芊芊是被人从手腕吸了血而死的。这仅仅是我们的推断，但后来的案子又有所不同，特别是死者身上留下的爪痕。哎呀，是不是众人所说的猫精作祟啊？反正是个怪物。姚环，我实在想不透，这后来发生的命案和芊芊他们的死，到底是不是同一凶手所为？此事不可贸然定论，还需详实勘查。要侦查后来的死者是不是同样也被吸了血？怎么了？我又说错了。这丫头有的时候还是很聪明的。比起你们啊，我还是傻的时候多。没一傻到底就不错了，可不是？倒霉呀！幸亏我当时不在房里，要不然连我也一起烧了。你2人细细回想当时的情景，如实回答我。那燕儿在烈火焚身、痛苦挣扎之时，可曾喊过什么话？燕儿她没喊什么，像是要喊，可是喊不出来。燕儿的一声也没出，就好像脖子被人掐住了。依你2人看，燕儿她一身是火冲出房门，她神志是否清醒？啊！问你们，她当时是清醒还是糊涂？不知道，我早都吓糊涂了。我也吓糊涂了。出事时已是更深夜半，你2人因何正巧在门外？你们到底出来干什么？说话呀！你们哑巴了不成吗？我们快！哎，怎么回事啊？快，在这儿呢！就是他们俩，拿下！是。你们干什么？奉命捉拿嫌犯，押往刑部大堂候审。下一个是谁呀？张坤、牛武，随我来。走。真荒唐，把咱们的证人给抓了，这不是捣乱吗？该死的昏官！我担忧，你的担忧已成现实。2位主审官为证实他们非奸即盗的判断，大规模的捕风捉影开始了。
二位大人，今日当堂审问嫌犯，我等没有来迟吧？你等也要来听审？奉旨协查，责无旁贷。你等无职无衔，又系女流，公堂之上难以设坐，还是后堂听审吧。言之有理，去后堂吧。后堂凭什么？气死我了！那个穿得跟猴屁股似的红袍官，简直欺人太甚！如你所言，岂不是把穿红袍的官全都骂了？我真的很想跟他好好理论理论嘛。受声，走。嫌犯带上来。走。跪下，跪下，跪下，跪下！嫌犯抬头。怎么会是他？这不是秦明手下的小校吗？对啊，怎么会是他呀？咱们在牢里的时候，他还帮咱们递过书信呢。在下冤枉，抓错人了。堂下之人，可是徐虎？羽林军校徐虎，参见二位大人。在下实在想不明白，小人又没犯错，因何被缉拿到此？徐虎，没犯错，本官会拿你吗？所以说抓错人了吗？不信你问问我们羽林秦将军。哼，本官先来问你，在这宫院之中，你可有相熟之人呐？没有。一派胡言！回大人，原本是有个宫女跟在下是同乡，可现如今她已然死了。你说的可是死于花丛之中的宁香啊？正是她。这就是他们所说的非奸即盗，太荒唐了。徐虎，大人让在下招什么呀？你与宁香早就相识，在其入宫之前，你早有觊觎之意，一直没有断了偷香窃玉之念啊！绝无此事啊！大人，住口！你身为羽林校尉，近水楼台，又有些身手。那日定是遇强入宫，对宁香欲行不轨，行奸未遂，这才杀人灭口。大人绝不可凭空捏造啊！我再问你一句，你到底招还是不招？冤死我了！我什么都没干呀！好啊，来人，在，重则20。不，20不够，重则40。是。此人乃是行伍出身，皮糙肉厚，给我使劲打！是。真没想到，堂堂刑部大员就是如此办案。皮糙肉厚就要断板子啊？大唐刑律里有这条吗？喂，又带上来2名嫌犯。哎呀，是张顺和春蕊。小人招！我们全招。说，你2人是如何相互勾结，害死燕儿的？冤枉！大人，我们冤枉了，冤枉了，大人！好一对刁恶之徒啊！刚刚还要招供，转眼又矢口否认。大人，我2人互相勾结是不假，但我们没有害人性命啊！我们真的没有，我们只是图点小财啊，大人。哼！尔等既然已经承认图财，为何重要的环节隐瞒不供啊？难道想尝尝大刑的滋味吗？带徐虎。我都招。小人把春蕊绣好的荷包香囊都拿出去卖，本来说好的是5分账，可其实小人每次都多拿1成，从5变成4、6，就这些。大人，哼，好你个奸狡之徒啊！杀人越货的事为何不招供啊？那死去的燕儿和春蕊同居一室，因而发现了你等不轨勾当，于是你2人便将他灭口，并设下失火假象。此情早已被本官勘破，你还想抵赖不成？本官一语中的，令尔等哑口无言了。来啊，再把2人收监！冤枉啊！大人冤枉啊！冤枉啊！冤枉啊！大人！将军，听说徐虎的罪名是行奸未遂、致人于死、夜闯宫禁。接着说。徐虎他已经招供了。招供了？他是屈打成招吧？
们到底在找什么呀？二位姐姐，你们可以明白的告诉我吗？总之是一些不同寻常的痕迹，或者正常情况下不应该有的东西，比如我在芊芊床帐里找到的白发。看这里，你们看这里，好像曾被杂乱的脚步践踏过。难道这里曾经发生过短暂的搏斗？但此处与当时的死者还有一段距离。是啊，他们当时发现死者的地方离这里还有一大段距离呢。但你们别忘了，凶手有挪动尸体的习惯，很有可能杀人与抛尸不在同一个地点。我们扩大范围，细细的找找，看能否有新的发现。好，我们赶快找。你们看，丝带。没错，又是那奇异的香氛。第一次在芊芊床帐内我闻到的，第二次在凉亭附近，第三次在杀人现场。没错的，是同一种异象。我们终于有所收获，这次不仅是气味，还有了食物。可是你们看，这上面绣的花，不会是女人落下的吧？摸起来，此物十分的坚韧，说不定是一件作案工具。你是说拿这个丝带取了人的脖子？等等，这上面的绣样很眼熟，我好像在哪里见过。有了，跟我来。你们看，这画中人的衣饰上也有着同样花纹的丝带。这丝带还真是一样啊！可这画中女子又是谁啊？为什么会闭着眼睛呢？啊，丫鬟，我记起来了，早在宫中凶案出发之时，你就对我提起过这幅画，但不解画中人为什么双目闭合。这画像又是如何到你手中的？说来实属巧合，似乎是天意。有了这条丝带，我们离真相又近了一步。可是无缘无故多了一张闭着眼睛的画，我的思绪怎么更乱了呀？陈尚仪，进来可好？快快请坐。尚仪身体不适，我等本不该前来打扰。可是你千万别这么说，你们奉旨查案，我理当予以协助。只可惜，我没有你们的胆量和智慧，再加上体弱多病。不必过谦，陈尚仪久居深宫，阅历丰富，眼下正有一事可为我们解惑。尚仪请看，可认得此物？这丝带，这丝带你可曾见过？这丝带的样式和花色，都是前朝时兴过的，而今宫中已无人再用。如此说来，这丝带的主人并非今人，已然作古了。难道宫中真的有前朝的鬼魂啊？难不成这些离奇的凶案都是鬼魅作祟？这丝带的样式和花色都是前朝时兴过的，而今宫中已无人再用。线索就此中断，这是在现场找到的唯一线索。而你又是谁？那一晚风吹书野，你显现在我面前，也正是宫中一连串凶案开始的前夜。这是巧合，还是冥冥中的安排？这位前朝美人，莫非这天大的秘密
就在你紧闭的双眼中。不，我不相信什么鬼魅作祟，只有人才能够杀人，但此人行事凶险诡谲，定有一颗恶魔之心。那是谁？自从太平公主号称在道观出家，便常有宫眷请道士进宫来说法。这位公公，此处我来过几番，已是熟门熟路了，就不劳公公引领，我自行前去便是。那哪行啊？您认路归认路，这宫里的规矩可不能省。贫道多罪了，善哉善哉。方才这一道姑虽未看清楚面目，但我观其举止浮躁，形状猥琐，实在不像个得道之人。哎，月琴姐姐，你刚才说太平公主出家是怎么一回事啊？还不是因为突厥使臣来求亲，太平公主不愿意出嫁，便躲进道观住了些时日。哎，姚环，你刚才要说什么？啊，没什么，只是些稍纵即逝的念头。又让我插段话了。我怎么老是没用，每次都帮不上忙，还帮倒忙。到了，你自己进去吧。有劳了。这一连串的凶案应该有一个目的，但这个目的究竟是什么呢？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哎呀，二位姐姐，大事不好了！又有宫女被害？不是，是那2个昏官以上表奏请结案，要将一干人犯3日后午门砍头。哎呀，砍头啊！就是日后我们查明真凶，他们的脑袋也再找不回来了。我叔叔还要我早日回教房，说怕丢了教习的位子。事到如今，还查什么查？散伙算了。散伙倒是容易，但我们姐妹又有谁能心安理得？可眼下真凶踪迹难寻，我们又能怎么样呢？哎呀，就是气死急死，憋死我了！这么多个死，怎么单单少了一个拼死一搏呢？拼？你不会武功还想接法场啊？对，就是要接法场。可是你连刀都没有摸过呀。这就是刀，他们上表，我们也上表。恳请天后宽限10日，如我等能够查明真凶，绝不能牵连无故，铸成冤狱。一桩案子2份奏报截然不同，形同水火。众爱卿可各抒己见，替本宫裁夺。臣启天后，我等奉旨查案，据实呈报，不敢有误。天后，凶犯皆已化供认罪，绝无半点冤情。谢瑶环孤陋寡闻，不谙行事，所言皆是潜质虚妄，不可取信，望天后明察。庭审之时，谢瑶环等在后堂听得明明白白，而今所奏纯属无事生非，扰乱圣听，理应治罪。哦，本宫命他3人与你等一同查案，审案时他们却退居后堂，这是为何？这个讲。只因他们是脂粉女流，女人就不能登临前堂？公堂乃是法度威严所在，这女人就没有威严吗？尔等对天后派遣之人不公，就是对天后的大不敬。我们就在这里等，很快就会有消息。天后会召见我们吗？也许是直接降罪。降罪？是啊，我们和朝廷命官分庭抗礼，等于在老虎的嘴上拔胡子，要准备好承担风险。这有什么大不了的？最多接着坐牢呗，反倒省心了。这么点小事，都不能跟本宫直
来得好快呀！莫非你等已早在殿外等候？天后明鉴，事关数十条人命，臣女已在殿外候旨多时。难得你一片悲天悯人之心呢，但切不可因此而主观臆断。臣女不敢。表丞所奏之词，皆有凭有据，望天后明鉴。也罢，本宫就准你等所奏，人犯暂不处斩，待你等另行勘查，继续破解此案，缉拿真凶。谢天后。且慢，臣恳请天后限定时日，此案不可日久拖延。你这混，你凭什么给我们限日子啊？天后陛下都没给我们限日子呢。不知徐大人要限期几天？限你3天。不够，不够！案情重大，不可拖延。不知3日之期从何而来？难道徐大人你3日之内就能结案吗？是啊，给你3天试试，你行我们就行。此案已然审明，无需复查。大人，你可敢担保此案确已审明，无半点误判吗？这天后都没让我担保啊。徐有功，你还没接这小女子的招呢，限你3日查案，如何？天后，这3天不够啊，臣不能。徐大人都说3日不够啊，本宫就给尔等半月之期。遵旨，臣等将尽力而为，届时定不负天后厚望。退朝。小小女官竟敢如此羞辱朝廷大员，真是闻所未闻。他竟让老夫在3天之内复查此案，妇人之心何其毒也！喂，谁何其毒也啊？明明是你先说3日的，这么快就忘了？敏儿，3天之期已改成半月，莫要得理不让人。这话更气人，好像他得了理。岂有此理！我发现他们一个个不但糊涂，还小肚鸡肠。放肆！羞辱朝廷重臣，该当何罪？徐大人不必屈尊做小儿女口舌之争。他日案情水落石出，我必然会给大人一个交代。我等若有错失，再一并治罪也不迟。好，那就看你们有什么能耐，能在半个月之内把铁案翻过来。哼，走着瞧，等着看姑娘们的本事吧。你休得猖狂，若是劳而无功，可知是何下场？多谢提点，姚环不敢懈怠。各位大人，稍安勿躁，静待这半月时光吧。这些昏官呐，都该挨板子，杀头都不过分。好了，何必跟他们计较？我们回去查案要紧。是啊，半月之期延误不得，须得日以继夜才行。那我们半个月抓不住凶手，那岂不是被这些昏官笑话？他们看笑话倒不要紧，天后会降罪的。天后降罪倒不要紧，但那些无辜的嫌犯就要人头落地了。半个月，我们能抓住真凶吗？哎呦，我这心里面开始打鼓了。快走吧，回去背水一战，咱们3个加在一起，比起那些须眉昏官强100倍。参见公主。徐耀环，你今日很风光啊。不敢，拜天后所赐。哼。哎，我们是招他还是惹他了呀？管他呢，唐敏，我们走，走。
怎么还不明白？我问你宫里有没有存放老古董的库房？因为本姑娘刚刚想到，可能有活人偷了死人的东西去作案，冒充死人迷惑活人。什么死人活人，活人死人的，我更绕不过弯来了。你怎么这么笨呢？我是问你，这宫里哪能找到前朝工人用过的旧丝带？哎，前朝的丝带啊？啊，不知道，但我知道这宫里有几个前朝的人。啊，你说什么？嘿，你初来乍到啊，有所不知，这宫里的西南角啊，有一个沉香院，平日里谁都不往那边去，僻静得很。哎呀，那地方都快被人给遗忘了。嘿嘿，我今儿要不告诉你啊，恐怕没人会对你说。哎呀，你别那么啰嗦，紧要紧的说，这沉香院是个什么地方啊？说白了，就是一个冷宫。在这个冷宫里头呢，住着几个前朝的老嫔妃。我跟你说啊，前朝贵人听旨，传天后陛下口谕：近日各方朝圣送来诸多贡品，朕特派人送来一些与你等品尝，钦此。各位，天后陛下顾念旧情，没有忘了你们，赶快谢恩吧。臣妾谢恩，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怎么样了？那两个昏官有没有让你们去劳虑问案呢？昏官到底是昏官啊！自从抓了那些嫌疑人之后，凑巧又没有发生新的凶案，他们便更加认定是抓对了人，根本不会理会我们的要求。估计正忙着刑求李氏皇族的幕后主使呢。这宫里才太平了几天，就让这两个昏官有了说辞。可这表面上的平静只是暂时的。怎么说呀？我和月仙又发现了之前被忽略的一点，所有凶案都发生在月圆前后的几天。在芊芊死后，也曾有过一段平静，直到下一个月圆。眼前的平静，只是因为下一个月圆之夜还没有到来。凶手的行径一次比一次诡异，嗜血一次比一次疯狂。不知这下一次，我们必须要阻止这更加疯狂的下一次。离下次月圆还有多少天呢？天后给我们的期限还来得及吗？我算过了，下一个月圆之夜正是半月之期的最后一天。可我们手中的唯一物证，只是那条前朝的旧丝带。哦，那条丝带啊。没什么，我脑袋没有你们好使，我不乱插嘴了。其实还有另一件物证，但是分量不够，难以为凭，就是那根白发，我在芊芊帐内找到的白发。就是这里了，这里住着几个前朝的老嫔妃，只有这里才能找到旧花色的丝带。我要夜探冷宫，一看究竟。这小门是锁住的，那我就翻墙进去吧。丝带果然是杀人的丝带。哎呀妈呀！你们两个也被那根怪物勒死了，是我一个人来冒险的，也没有带你们两个呀。你呀，总算是醒过来了。阿弥陀佛，原来是你们啊！是你们救了我，是你命不该绝。要是再晚来一步，咱们可就阴阳两隔。那你们刚才一定看到那个？我们只看到了一个远寻的黑影，那黑影定是发觉我们走近，所以才放过了。快说说刚才究竟发生什么事？哎呀！别提了，我本来是想找那根丝带的出处，哎，不过没带来啊。那根丝带自动找上我，还突然把我勒住了。也就是你，这个时候还能说笑话？我没有说笑，我讲的是真的。本姑娘今天在阴沟里翻船，
就是因为那迷香，哦，我终于明白了，之前那些死者都是因为中了迷香，所以才丧失了反抗能力的。你是否看清了那凶手的真面目？这个还真不好说。我当时一脚都跨进鬼门关了，我也不知道自己看的是真的还是幻觉。那你回忆一下自己当时看到了什么？蒙着黑斗篷，鬼魅一般的丑脸，张着大嘴奔我而来。哎呦，这怎么那么疼啊？又是这爪痕。那你现在仔细的回想一下，凭你的感觉，这个袭击你的凶徒究竟是男是女？这干什么呢？站住！没事瞎咋呼什么呀？有事跑到哪儿去了呀？又出事儿了？没事，我们随便出来走走。哎，你们三位没事赶紧回去吧。这个凶案未结，这么老大的宫院，我们几个也看不过来呀。我们回去吧，只等明日天一亮，我们就找个由头，名正言顺的进入那冷宫探查。可是我有一事不明，为什么刚才我在威塞黛西的时候，你们两个会出现呢？那你先回答我，为什么要单枪匹马瞒着我们夜探冷宫呢？我只是想立一件奇功，报答二位姐姐牢狱救命之恩，可是没有想到又欠你们一个天大的恩情。其实姚环已从那条旧丝带联想到这沉香院冷宫，是怕有人性急，所以才没有当面提及。你们早就知道了，我还说呢，我终于聪明了一回，原来还是个马后炮。等等，二位姐姐，咱们可事先说好了，等一下如果遇上凶悍的歹徒，一定要让我冲杀在前面。唐明我文的不行，武功那可相当了得。那你进去之后切不可鲁莽，要见机行事，要慎言，不可随意开口。知道了。嬷嬷，劳烦通报一声，谢瑶环等三女士特来拜望前朝贵人。你们看到没有？她头上有一缕白发。难道这就是我要逐个甄别的杀人嫌犯？我还以为会遇到凶悍之徒，可这些人，他们一只脚已经迈进棺材了。我等特来拜见前朝贵人，恭祝各位娘娘宜安。这些老主子们大多都耳朵聋，三位好心的姑娘来看你们啦。我等愿奉陪前辈坐以论道，共舞禅机。看来我们不必再提什么讲经论道了，他们不需要，他们的感知已经推到了统治之年。他们这是要干什么呀？时下的这新来的人儿跟鲜花似的。想当年，我也目若朗星，肌肤胜雪，那是
很久很久以前的事儿喽。太近了！哎呀，这里好像一点人气都没有啊！我觉得有一双眼睛正偷偷地看着我们。请3位用茶。有劳嬷嬷。难道这宫里上下所有的事务都是由嬷嬷您一人打理吗？是的，这里的老主子们倒好伺候，有我一个人管事就够了。哎，刚才就是他从里面看我们呢。这里似乎只有他一个是正常人。嗯，好像只有他一个是能够袭击我的。请问在此沉香院中，是否还有我们没有见过的人？这后面还有人呢。这位田美人近日犯了痛风病，腿脚不便，惯常夜间不睡，白日不起。今天也不知是怎么了。我又闻到了那奇异的香氛。听你这般的言语不敬，他竟不生气嗔怪吗？不妨事，旁人讲话他根本不着耳朵听，也就是青云观的道姑来了，他这才……镜子？什么？镜子，看我镜中的影像，是多么清纯亮丽，貌美如花。他把姚环当成了自己的镜中之相啊！那他比刚才那些还要痴傻，简直就是疯癫。两面镜子，他怎么了？这么多镜子，到底哪一个是镜中的我呀？田美人，我想让你看一样东西。你看，他都这个样子了，还会正经说话吗？这画上的美人，这画上的美人，不就是我吗？这就是我，就是我，是我呀！这怎么会是你呢？尔等不信，我信，我相信。这画中人就是前辈当年的风采，但是为什么前辈您要紧闭双眼，一名不适呢？深宫无日月，午夜梦回，不知今夕是何年。贤弟，你在哪儿啊？贤弟，你在哪儿啊？臣妾天驾！他为什么风言风语的？前辈，为什么要在画中紧闭双目？莫非前辈你是不想看？你不想看到什么？我不要！我不要！我不要！镜子，镜子，镜子！我不愿。我不愿镜中美人年华老去，红颜变白发。告辞，我们走。不要走，不要走，不要走！不要走，不要走！不要走！哎呀天哪，吓死我了！这宫里面居然还有这种鬼地方！人生苦短，转眼就是100年。今日这些帅卖老妇，昨日又何尝不是同你我一样？是啊，他们都曾青春韶华，如你如我，但红颜白发只在弹指一挥间，人生悲哀尽在于此了。天哪，
我们今后不会也变成这个鬼样子吧？走吧，在变成那样之前，我们还有很多事情要做呢。哎，找到白头发老吴有什么用啊？还不是徒劳无功。此行不虚，那个作案的元凶终于找到了，就是田美人。啊，那个癫狂错乱的老妇，不是王嬷嬷呀？我看只有她年轻力壮呀。姐姐，你凭什么说是田美人呢？香气，那股飘散在发案现场的，以及附在杀人丝带上的香气，我在田美人身上找到了根源，她就是奇异香氛的宿主，还有那满头白发。可记得昨夜在你身上找到的白色发丝？难道昨天晚上差点要我命的是那个病病歪歪的老妇人？切，这说给谁谁也不相信啊！也许在昨夜的搏斗中，她受了伤，我也把她给弄伤了。这话我爱听。田美人刚才站起的那一刻，似乎痛楚不知，难道是伪装出来的？若真是举步维艰，又怎能杀人来去自如呢？田美人既然有迷香那样的异物，那么伺机迷倒小宫女应该不难办到。但有一点，她要这么做必有缘由，而且她需要帮手，得有人协助才行。哎，之前见过一次，莫非他就是常来给田美人讲道之人？敏儿，你不觉得他比王嬷嬷更可疑吗？真人之妙，若有若无，仿佛太渊，乍沉乍浮，进退分布，各有境遇。你刚才说那个老道姑可疑，可是我没有看出她有什么可疑之处啊。看那道姑的年纪，应该是修行日久，但此人却情态猥琐，没有半点仙风道骨之相。岂止是猥琐，此人刚才曾偷窥了我们一眼，那眼神竟有几分阴毒，况且他怀中还揣有异物，那一定是凶器，肯定是匕首。那气味似乎是……那就是迷香，让我手软脚软的迷香。要真是迷香的话，你我早就骨软筋麻了。真人之妙，若有若无，仿佛太渊，乍沉乍浮，进退分布，各受境遇。老翁负丁壮，奇遇成差女。你给我这东西是越来越不好用，实在是不尽兴啊。贵人近来功力大增，自然是不过瘾了。老身今日给贵人带来了一件十分好用的东西。慢，待老身走后再看不迟。我抓到你了！你晚上敢来这儿吗？怎么不敢？那我们打个赌，我在这儿藏一个荷包，看你晚上敢不敢来取啊？赌就赌，我要是取走荷包，你们就输了，一言为定。快别玩了，刘总管来了！快走，快走！我想每次都是这样，凶手作案前总要先暗中窥探，寻找下手的目标和地点，届时秘密前来，突然袭击。那么他究竟是一人作案，还是有帮凶协同？这个谜底很快便会揭晓。这真凶要是再拿不了，报，禀公公，朱月仙、谢瑶环求见。哎呀，他俩来了，你说，哎呀，我说你们呐，你就不要再给我添乱。
断了好不好？这不是把我往火坑里推吗？哎呀，叔叔，你怕什么呀？你无非就是借几个手下给我们，这有什么呀？叔叔，来，走。今非昔比，如今我3人奉旨查案，公公名正言顺，施以援手，顺理成章。是啊，我们是奉旨办案的，那些昏官抓的是替死鬼，我们抓的是真正的凶手。我推测，那真凶将在月圆之夜再度出来作祟，而这月圆之夜就在今晚。今晚，天后给你们的限期明天就要到了。今晚要是再抓不到真凶，你们自己把自己绑了，领罪去吧。可那是明天的事啊。那你们今天晚上就不要连累我了吗？公公您自始至终总是怕受牵连，可您不妨回头去好好想一想，我们哪一回真正连累过您呢？哎呀，是啊，叔叔，没一次真正连累到您啊。哎，公公，我帮你想想。说对了，他们在牢里写的那封信，对，不对啊？那封信非但没把您给害了，反倒把您给救了。蠢材，提这个干嘛？不是，你们以前虽然没那个什么，但是你们是不是想积攒到一块儿，陷害我们一回大的呀？还真有这个可能啊！啊！真凶若不现身，是我们的错；但若凶手现行，却没有抓到，那您可就难辞其咎了。请公公增派人手，为的就是多处埋伏，万无一失啊。还有一重目的，那真凶并非是多么强悍，难以制服，但其行事诡异，令人难以置信。因此，现场必须要多一些目击证人。可那个真凶到底在哪儿啊？今夜便见分晓。你们分头埋伏，不论看到什么都不可声张，要静观其变。切记，没有我的号令，谁也不准贸然行事，听到了吗？哎，是，都记住了啊！啊，记住了。你们去那边，快去吧。你们去那边，快去！你们几个上那边去。好，今儿晚上要真能逮着人，那可是奇功一件。能不能先告诉我，那真凶长什么模样？我无法确定他将以何面目出现，但万万不可轻举妄动。此时将至，月上中天，他为什么还不现身？难道我的判断失误了吗？月圆之夜还没有过去，我们再等一等。或许还有一种可能，15的月亮16圆。今晚也许并不是真正的月圆之夜。